冬日里鲜美的冬笋总能勾起人们对美食的无限遐想。然而，如何妥善保存这份季节的馈赠，让冬笋的新鲜与美味得以延续，成为许多家庭关注的焦点。以下是一些有效的方法，帮助您在冰箱中保鲜冬笋，留住这份山林间的清甜。冬笋冰箱保鲜秘籍：一、清洁处理。首先，将刚买回的冬笋去壳，用流动清水洗净表面的泥沙，切记要轻柔操作，避免损伤笋肉，影响口感。二、切片或分段。根据食用习惯，可将冬笋切成薄片或小段，这样不仅可以减少占用的冰箱空间，还能加快冷冻时的中心温度，降低速度，更利于保鲜。三、热水灼烫。关键一步在于焯水，将切好的冬笋放入沸水中，快速灼烫1至2分钟。此步骤能有效杀死表面细菌，同时锁住笋内的水分和营养，减少冷冻过程中的营养流失和变色现象。四、迅速冷却灼烫后的冬笋，立即投入冰水中冷却，直至完全凉透。这一步骤有助于保持笋肉的脆嫩口感。五、分装冷冻，使用密封袋或保鲜盒，尽量挤出空气后密封，标明日期，平铺放入冰箱冷冻室。分装保存可以按需取用，避免反复解冻影响品质。小贴士：定期检查冰箱温度，确保维持在零下18摄氏度以下，以达到最佳保鲜效果。解冻时，提前1晚移至冷藏室缓慢解冻，或使用微波炉的解冻功能，避免直接用水浸泡，导致营养流失和口感变差。以上信息仅供参考，视频素材来自网络，与内容无关，审慎甄别，另若侵权立山。